武文芳祖祖辈辈都生活在石江村。石江村是紧邻安宁市的一个小山村，这里有山有水，夏天一到，雨过天晴，附近的山林已经长满了各式各样的蘑菇。乘着这大好时光，武文芳和妻子少不了要上山捡菌。捡菌是夏秋之际昆明人特有的娱乐活动。哇，可以了，已经中了，可以了。有了这些菌子，今天就可以做杂菌素火锅。做火锅就是一场妙趣横生的家庭实践课。每到这个时刻，武家的孩子们一定会帮着大人一起动手。菌子们需要集中清洗，最小心翼翼的清洗方法是用井水，把野生菌用包谷叶子小心洗去泥土。洗出来的菌切片，摆盘。所谓美食呢，还是因人而异。像我个人呢，就是更喜欢吃一些食物的本来的味道。比如像今早我们去上山捡的菌子呢，就很新鲜，我们就放一些最基本的佐料，然后再慢慢的煮来吃。所有素材准备就绪，接下来就是火锅汤底的熬制。做火锅需要的油是自己炼制的黄豆油，一锅浓汤的汤底则是武文芳的独门秘技，从不示人。汤底熬制好，将立木烧制的木炭放入传自明代的古火炉，将火锅架于火上，小火慢炖，等到底汤开始沸腾，按菌子的耐煮程度先后放入不同的菌子，鸡枞耐煮，且可添香；青头菌、牛肝菌紧随其后，鸡油菌、铜绿菌跟随，火锅翻滚，浓郁的香气飘出了古宅。辛勤劳动换来的素火锅可以吃了。这时候，一份同样全素的蘸水自然是锦上添花的事情。一顿平常的家常火锅，享用自己的劳动所得，菌香入口的那一刻，生活带给人的那份甘甜尽在不言中。山里的人家最懂得惜物，面对夏日的馈赠，一顿美食就是一次难得的人生体验。